Hello， 家人们，我们两口子又来了。今天吃猪捆肠，我们自己做的。放下，那是你吃的吗？拿来，你给你蘸好小料了。吃了猪捆肠，给你补一下哈。太好吃了。老婆，是不是听说我家拆迁？你巴结巴结我先。不拆迁也给你对你这么好。我们和拆迁没有关系，你有钱没钱，我都会爱你一辈子。值了，好吃吧？特别好吃。来个辣拌饭。